咻！哎，经理，所以照片直接传给你就可以。嘿咻！传给我，直接传给我。为什么没有人打喷嚏做？嘿咻！我们两个这个像不一样。嘿咻！好难过。嘿咻！嘿咻！还没抬头，忍耐一下，抬头，抬头，忍耐。你这样我就跟你说，哎，你怎么给我拿出来？不可以拿出来。又不会痛。不要哭，好了，没了，不要动哦。别了，别了。 1、2、3，转个稳住哦。4、5。你是我们家最弱的，你竟然跟我哭，你是怎样？很痛哦。你刚刚擦到鼻子，我有点痛了。我又不是故意的。他们两个都很顺利，但你一进去就开始在我转一圈，他就一下，我转2圈就2下。哎呦！我快一点，你会更痛，因为我会插进去哦。深呼吸，深呼吸。好，不要动，深呼吸。差不多了。快出来！他是我们家最弱的。如果跑了，拜拜。我的妈！给我卫生纸，快点！超不舒服的，为什么我要抽？那你还叫我们不要打气？你那个风直接吹到我这边呢。真的。顶到了，好，然后要旋转。我在等那个喷嚏过去。好。哭啊！换左边，可以，来哦。多伸，你就是顶到你觉得没有办法再往前推，尽量伸，可以承受的尽量伸。自我检测之前不要吃东西跟喝饮料。戳鼻子的好像跟这个没有关系吧？是吗？换左边。靠腰。两边都要戳。左边刚失败。大丈夫。可以。靠腰。
右边好，左边还没好。笑屁呀、笑。等一下。要跟你没？不要。对，2只鼻孔同一只。好，可以。快了，快了，差不多了。再进去转最后一圈。最后一圈。你们没有快筛过吗？应该可以了。可以了。搓鼻子完毕。打开。好。痛い。2.5 センチって、もういい。2.5 センチってどのくらい？入れすぎた？わかんない。入れすぎた？わかんない。で、鼻水でしょ。待って。もう片方にも入れるらしい。もう一回やります。待って、大丈夫これ。出ないんかい。もう無理。もう無理。もういい。大丈夫。オッケー。好，这样子姐姐的裁剪就完成喽。那我把它放进去，要碰到水，然后10秒，1、2、3、4、6。好，我一直想打喷嚏。转5圈。OK， 你要转5圈，它就是一个你平常挖鼻屎的时候会去到地方，然后你要在它然后再进去一点点，哦，真的很痒。好，换一边。这种东西竟然还要做2次。他在这个地方还特地的这样啊，我看起来很笨吗？很痒。哦，还要打喷嚏。其实如果小时候有那个。Udah. Kok agak lalot ya? Udah.
sekali sih. Ya udah yuk kita ke sana.